比萤火还爱飞呢。过年的火就好了。可以帮我吃补耐力的吗？谢谢你。就不要那么黏吗？干你帮我吃补耐力。干。吃错了啦，低能。摸个招。就来了，假摔。假摔。哇呜哇呜！为什么可你打嗝都可以哇呜？如此惊讶！哎、欸，我那根是没了。好、啊、没了，跟我的那一根呢？哦，我的那一根直接丢在他鼻腔上。对，我看到。看起来特别痛，晕了，在医院应该是看得到的。我躺下。好，我醒了。哎呦，烦呢呢呢呢呢呢呢。我脚上也好，哎、欸，靠腰！怎么了？我没有龙抗。他正面对着我说：“好。哎”哦，罚完毕。那司机还没有喊。你不是那个意外会闪吗？我没有留意。哇靠！你这样不能当先，那你不能当奥特曼哦。你会死在地球。奥特曼，奥特曼，好了吧，趁火，我来啦！你直接去啊，不要回报啊！啊，他跑了。要，我想先回报一个大金，爽一下。好吧，感觉就大小金只能靠巨魔了哎、欸。调查也可以叫啊，虽然是啊，赢的比较多。用大金，新大金。等一下，飞得很，他飞得很卖力。怎么了？你在干嘛？飞得很卖力？哦，没事。没有在仓火了。没有在叫啊。我怕跑掉。不用怕。啊。好，我不想浪费你们的库存。不会，超多十九个。拜托，都不知道被灭尽龙浪费几个了，不要怕。两只是不是有一只比较小、啊？打完这个就收台。欸、他在睡觉、欸。这个我就要休息。嗯。哎、欸，破碎小记录，可是没有小记录。什么破碎小记录？那个铁什么铁、啊？老铁。铁三角。嗯。直接开，我到了。他不见了，他走了，他走了哎、欸！我回去叫，被展龙剁了，不要难过，人生就是这样，你拥有了一个，就会失去了另外一个。你拥有大金，白痴哦！惩戒任务干嘛？惩戒任务：狩猎苍火龙等魔物。可以不要等魔物啊！嗯，在这里切任务不就会？他能接，我们不能接。
那到底意义在哪里？嗯，意义就是他可以在巨魔边打一般任务边弄巨魔嘛，就是很。我回来之后就回巨魔啊。哦，是没有不屈了、啊，体力会很快吗？对啊，没有不屈，没差啦，打一般的火龙那个长火而已，打完就走了。Q 赛，他留下来一坨赛，然后就走了。另外两个嘞？哎，你多血！我在那个东东，还在小穴里啦。哎呀，我去看看。夸张哦，女生就可以这样讲。这个笑声，仿佛感受到了双下巴的笑声，向后仰，然后双下巴挤出来一个。我是没有向后仰啊。要回去小穴了吗？笑声啊、来，咱们回小穴看看。大家一起进去。嗯，哎呀，第二个进去了，第二个进去了。穴中穴，不在穴里面没有。这个穴没用了，烂区。哇，开黄腔掉了十二观众，你怎么陪我？这瞬间掉了十个，刚刚有37个。找江培啊！我只要讲一句，后面都你们在讲。你先开的啊！我是听抠的、啊。哎、欸，是被吃掉了吗？钢龙出来了。我怀疑是被吃掉。不是不会被吃的。有几率不会被吃吗？但还是会被吃。所以现在怎么办？嗯，我再去用啊，我怎么办？哎、欸，你要叫的时候要不要？你要不要锁一下？还是你锁？哎、欸，是不是出来了？哎、欸，他出来了，他只是来的比较慢。看都飞，你还哎、欸，怎么？你说锁一下对不对？啊，感谢你。直接开吧，直接开吧。开啊。换个衣装上去开，等下出去买大肠面线。靠，这个做得好，做得好。大肠面线。对啊，35块，超大碗哦。但是不要再嘴硬了，先软化吧。我也没有装心眼啊。我也没装心眼，我乖乖的软化。哎、欸，我被他踢到没有受伤，奇怪。我刚吓死了，我刚一个枪往前戳，突然10多伤害，吓到我，想我怎么了？开外挂、喔，我这么厉害？哦，开挂，这么厉害？哇哦，哇哦，感受到了。哇，好快哦！我也是一般的。对啊，这个就不补了啦，这个自己吸回来。苍天的龙鳞，这自己吸回来不补哦。一直拿到钢龙骨。哇哇哇，这个要补。我以为是另外的那个钢龙。我的报应来了，我明明就有补啊。不用不用，我没事，我很好，不用撒粉了。啊，你很好是不是？对，25岁前都还来得及。我用可怜之攻击他。可怜呐、啊。可怜呐、啊！老人化，老人化。
又回到了五个观众。最初的起点。嗯，多粗？等下又少，不要。可以撞哦。可以撞哦。小鱼三。白痴哦！你不是刚龙骨啦？你知道什么、啊？我很刚龙嘛。我龙鳞啊。苍天的龙鳞吗？对。哦，两个而已。刚一直给我刚龙骨，烦你。你真的要问刚龙哎？不然等下就去教训那个刚龙，问他。你对我的仓库做的什么？真的全部都是刚龙骨哎！我操。我要磨刀，按错了，按错了。等一下，真的全部都是钢龙骨哎、欸！我的天，对啊，钢龙走开了，钢龙种。我被制裁。我帮你可怜他。好。软化。怪的判断，判定不是判断。你是说 HDD 的判断吗？不是。我刚刚伤心了一下，我真的讲错了啊！你啊，翅膀也爆了，翅膀也爆了。对，我差点，我差点扭到脖子。哇，这么愧疚？用刷相不要再道歉嘞。怎么听起来像学生帅帅？这他啊，有了有了，是要给几个康龙？他的背脊好像没破。对啊。我尽量做做看，可以，这个地方可以。你背是不是有点痒啊？就抓抓，让我冲着头，再来，哗！我没石头了，还可以再撞。好。不行了，不行。他压对空啊！啊！哦哎！轰呀！破了！你说左键真的飞扇核桃，左键的寿命真的会耗很快。好！妈的，掉入我的去！和你干不要捡呐、啊！那个隔两步路的掉落物，气死！就跌倒了，聪聪你好棒！哎呀，快死！
飞山核桃没有用。你怎么？你是喉结长出来，是胡子长出来？我把它吞回去。哇！大熊彩龙，大熊彩龙，哎呵，哎、欸、尾巴，哎、欸、对，尾巴在楼上，楼上吧。等下那是钢龙要追加打击吗？还没啊，你不是你不知道睡了？我可以打完了直接睡。好啊，打。这边不能放陷阱，所以。等下过来。发呆。哦，我挖过了、哦。全部都是。调查。全都是泡沫。刚好这次最后一集。那明明刚打过，怎么忘记要怕什么雷？哎、欸，是哎、欸。紫衣撒的花火，谁撒？啊？我看到火爆钢球。哎、欸，这是钢龙，是龙岩的。对啊，我说了。嗯、哦。就有火爆，是不是？有火爆！哎、欸，黄昏了，不，日出快哦。是直走的还是右转的？黑色的，哦、嗯，好。黑色的。这个足迹是怎么样？它是同一个地方踏了四次、欸，哎，还是？我先，我要先引他注意啊。我们都。那個、隱身没有特别的，跟普通猫系。你普通吗？龙岩的对普通的。他说有火的地方。啊，不然那个你刚江江是说哪里？那个啊，黑的地方啊。怪力种子那边啊。对啊啊！怎么你说普通猫系？我们在另外一边，我们因为我们直走下来是那一边，不是这边。哦。他只说直走下来，没有说。大金火爆毛巾，哎呦，好了吗？哇，我做破最大尺寸没有大。嗯，啊、北汽，我回去，我回去，我去。怎么了？没有你们打，我没有那个。哦。哎，风牙，还跑回他的固定位置。Stand by， 哦，飞了，哦，道具箱，它这能飞的空间有点愉悦，哎、欸，哦、oh, no。哎、欸，哎、欸、，OK OK， 哎、欸，去哪里啊？他怎么又绕一圈进去了？对呀、啊。我在哪里呀、啊？我怎么跑他尾巴？
他想要到这边打。他到底可以选好位置吗？他都撞到天花板了。哦，我看会卡，吓死！这不是我。啊！哎、欸、啊！哇！我转头被风吹下来。啊！这位置最烂。我来啦！啊，你中，你中，你中！我来啦！这位置真的很差。干干！我走不快，我走不去，我走不去，我走不去，像捡石头。靠腰，转圈圈，哦，哎、欸，我想回家了。你怎么了？我捡到大庭蔓月。有良心何在？你队友在前面奋战，将将都快死了，就因为你的大庭蔓月。不会，他不会死啊！我相信你的。你快走啦！我卡在这边啦。我是不会抛下你们的。可是你捡到，你死掉也不会不见啊，那就是你的啊。不是啊，我怕我就断线了、喔。哦，我不知道，我想看看。我想看看，我不知道。啊，你不知道是不是？去翻记录的、啊。什么时候？几分几秒？告诉我，我捡出来，以后羞辱你。叫机器人进来，播那一段出来给你听。哇，顶到头了！他飞不高。也有黏着死。好，哎、欸，白痴哦！如果有看到矿还是不要种，嗯，好啦，我们还是朋友。我以为我们是啊。你可以种吗？不行。他的爪很好多、哦，对啊，在那边待超久。你要不要下来？你飞得好高，可以撞了。等他下来撞吧，不然古龙有时候会撞。会滑哦。你看，就像这样。你为什么要翻跟节？你为什么？哎、欸，你有人在撞我，对不对？好，他对。可以了，可以，可以，可以了。啊？有刚好拍过脸吗？没有，所以他直接打了一下哦，所以还是有可能有直接怒哦。干，我只想捡石头啊！我要捡石头啊！我要我的黏着石啊！想飞？哎呦！黏着石没用哎、欸！我被出去，我被出去，我被风卡住了，我不敢动。你后面有一坨哦。我风好大，好大了。这一口是为了大灵脉。倒他头的位置非常差，靠腰，抽不进去。哇，我被隔离了，完了，我过不去了。没事没事。哇，这个哦，风风风风风风风不见了。它是会放大两次，
那虫虫还持续啄他尾巴。我要怎么过去？你在那边发呆啊，跳舞啊。你可以来了。他喘了，好像可以这样子上去，然后再下来。哦，好吧。上去再下来是这样。上去马上下来，可以重置他那个流口水的时间。有听懂吗？为什么？哦。设定好像就是这样子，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很多人都是打那种几分钟内打完的，都是趁他们在流口水的时候，马上上去，马上下来。吼。真的啦，我没有不相信。转过去，要马上上去，马上下来，就是勾上去，马上下来啊。勾上去下来啊。那就不要勾上去，干嘛勾上去？会重置口水时间。哦，是哦。嗯。我那时候也纳闷，想说干他们冲他小，为什么勾上去不马上撞壁还是这样的？对不起，我低端。哎呦。嗯，口水，我来。哦，它会抖一下来。对，会重置。然后这个状态就比较久了，是不是？嗯。哦。那如果我再抓第二次，它会？不会。我看他们就只是上去勾一下就开始接招啊！哦，接那一瞬间都是爽，看得很爽。然后你要接那一次，接那一瞬间很爽。这驼峰好像剪掉落物。转身一装穿起来冲进去，哎、欸，同一个地方有三个足迹啦，救足迹，快死啦！快了，我吹完了，我才穿起来，好白痴。他是快死了还是？没有吧？没看到。哦、那还好，想说我尾巴还没断。问奈斯，还有39。我的妈呀！我以为、哎、有啊，他已经头已经转回来了。对，哇、哦，尾巴还有掉落，太好了！力战的尾巴比较难断哦。真的抓好久、哦、火我卷起来哇哇好帅哟、哦、想看你被卷死哎、欸、这是什么鬼灭之刃是不是哦火之炎炎车啊救命对不起可是好像不会被烧你确定吗你确定吗因为我刚进进出出然后被打的那一下应该是疯的你确定吗？确定不是我有补你们吗？你没有在补，我有补。哇，这是中洞啊！我是有，我有，欸、我有补。好了好了，你有补啊？耶、yeah. ！没装了，没。啊！哦呦哦呦，这怎么样？我有补。
哎呦，好痛！从脚下来。干完了，火焰漩涡，火焰漩涡，哎，真的不会烫哎、欸，对啊，不会烫哦。好了，我有没有听到别的声音啊？谁？火龙仓的声音？你的仓，阿仓，你的马仓火龙。马仓我了，还蛮好听的，马仓家的。骷髅套了，骷髅套啊！哎呀，好厉害！透灵！不要了！我来了，我吃了！我在吃！我刚只是他们在打，我不敢多枪而已。你哀好听一点，我就马上吃了，我就意识到了。好。啊！哎！我看到骷髅头了哎！两只一起飞是怎样？一人飞一边，很好。他要去睡觉了吧？力战的龙鳞仓。哎、欸，他要走回来了吧？嗯？哎、欸，他回来了。是远离。哪里有力战的龙鳞仓？那个啊，他们刚刚打架中间那个区块。是。我怎么没看到？因为你是不是一心想着要怕他？我不要怕他。我挖出矿了，你怕他吧？我都挖出来了。这个要，我还要古董。结果会不会完全是歪的位置？放宽一点啊！等一下，我放在蒙牛龙来了，蒙牛龙要来哦！撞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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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撞哦！撞你们，撞你们，撞你们，撞！有啦！好，幸好我放在矿这边。蒙牛龙不要，别撞！小心生物。还有一个猛，我被猛牛龙撞飞了。猛牛青龙斩，走开哦，猛牛！哎，我有喝，有风，我把猛牛宰了。我的天！我趴一下，我趴一下。等我一下，我来了，我刚才被吹倒。我自己喝一罐，来，谢谢。明明快死了，就安心的死吧。按错了，要扛爆了，疯呀！观测所知术。哎，你也想玩是不是？哎、欸，嗯哼，把他撞倒就可以了。哎、欸，我靠，这样你也要？火龙，不要叫。回去制裁他一下。
去挖矿，我去挖古董啊。隐身一装。我还没剥皮呀、啊。你还在剥啊？我刚去牵制他，他转圈圈啦，没回到啊。不要踩啊！感谢。顺便捡点掉喽。好，再见。那次走。我的背后突然出现了背景音乐，我怕。古种嘞，怎么刚刚有，现在没有？干，我的背景音乐怎么回来了？我不是播完了吗？换台词了吗？这么有争夺地盘的痕迹哦！水龙种，古种嘞，快！带着 B 级院过来了，有人跑了！报告中是什么？没良心！什么？有要打吗？跟我们共进退，我们在挖古种。对啊，差不多嘛。干，那挖古种很重要啊！你要把它挖出来啊！完了，他发现我们了。躺好。转身一装。啊！啊！你们先挖。哎、欸，他要黄眼了。黑小龙，小心，会有人需要吗？没有，不需要。没有了。你需要吗？会死，靠用。没有，我没有。对嘛，就喊这个会死，我就来了、啊。你在哪里啊？我怎么补不到你啊？我在刚刚这边啊，啊，没人帮我断他，你们两个挖完就跑了。没有，我没跑啊，我补不到你，我狂吃哎。想说你们两个挖完就往那边跑了。哪有？我帮你挖骨头。有啊，我就是看你们在挖，我就先引他走了。没骨头了，有的骨头，哎、欸，我后面那只猛牛龙死定了。他换作谁啊？哦、oh, ，nice！ 我以为在被追啊，我被猛牛龙追啊！好刺激哦，这样一直玩。先睡了，晚安。我等一下要睡了。不，我等一下要出去买大肠面线，再去睡。一买回来就直接睡了，不是？嗯干他这边怎么一堆尸体呢、啊啊？他怎么撞我啊？我剥不到骨头，我有办法。我也是很不想杀他，我百般不愿意啊。然后先起来喝个冷饮，大家快乐死。爱图吃东西会的人啊。哎、欸，我这边补不到你们哦，怎么会这样？不是可以从隔壁补到吗？
就是这，江江。干嘛？巨大古种。我挖完了。哎、欸，巨大哎、欸。挖完了。哦。怎么刚显示你就挖完了？速度这么快？哎、欸，我走过来就有了。我以为是我刚刚没挖的，还敢以为啊？啊，来快回去，各位，任务达成。那个奈斯说他还有小龙没进呢。你有小金吗？我没有小金啊。我有啊。我有啊。哎、欸，哦，那没事啊，那走了。我是还好，所以可以走、啊。所以你没有小金啊？我知道江江觉得没差。嗯。我那时候叫他陪我刷，他就不要了。哦，对耶，你有讲过。角龙真讨厌哎，叫我刷角龙。搞不好你第三黑角龙就差一点点呢。只买不吃，会吃啦，放在床边。想到醒来就吃一口，继续睡。放在床边睡到一半的时候就会挖一口吃。想睡到一半想到是要怎么想？请问？啊，就是做梦啊，梦一梦就直接挖一口。对啊，你就是放一台那种小的电风扇在旁边，然后一直把大场面先吹向你。嗯，那会凉掉。感觉你睡起来蛮会满脸面线。嚯、哦！满脸油，然后你的痘痘要更多了。不会，我最近好好。他拿那个敷脸的太多。真的，我的痘痘在吃面线。大肠敷脸之术。结果我不买大肠，我是买青面线。没有大肠，没有香菜。好啦，去收台了。拜拜。好了，感谢今天晚上的收看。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想继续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啦！我是繁星，我们下次见喽，拜拜！买大肠面线去，拜拜。